季小姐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怎么了，花花？你害怕啦？还没事儿，来玩嘛。可是拳脚无眼，我怕万一打伤季小姐的话。季晴，你别闹了。石花花就是个野蛮人，万一她把你打伤了，我怎么跟爷爷交代呢？老周，你当真认为我会输吗？花花，我是不会伤害到你的。 大概。小心！花花，季晴，季小姐，季晴，疼疼疼！季小姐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